第一张选由《沙城 Lucky》，今晚就是玩一点《Long Dark》，慢慢长夜。这是一款生存类型的游戏。我们今天要继续我们第66天的生存日志，已经66集嘞，六六大顺。再这样子下去，就会赶过我最长寿的《Bless Off》了。《Bless Off》现在已经七，你看我已经忘记我出到第几集了。天哪，太长了吧！总有一天，它应该会超过《鸟来伯》。是念鸟来伯还是念乌来伯？好像是鸟来伯，对不对？外面的风好大哦，然后有一只狼。Come on, come on！ 我睡一个小时之后，他会不会离开啊？我记得我第一次看到鸟来伯，我一直以为那个字念乌，可是好像是念鸟的样子。鸟来伯那个还有在演吗？现在好像很少看到了，是不是已经没有啦？我记得小时候看好像是第不知道多少集，六七百八九百。我好像口渴，喝点水。等一下，我的水好像已经没有了。OK， 那一只狼不见了。哇，那是龙吧？我刚刚听到那个声音，那绝对是一只。发生什么事情？刚刚顿了一下是怎样？好恐怖哦！我通常玩《The Long Dark》不会顿的、啊，刚顿了两秒钟，我以为我电脑宕机耶。Gas， 躲进来，煮点水好了，好不好？煮点水，不然我会渴死。看一下哦，对，我会渴死。先喝杯剩下 50% 的饮料好了。有求生意志哦吼！说真的，今天过得真的很无聊，超级无聊。我等一下缓缓的跟豹们说，我们先来看看哦，那只狼去找新的食物了，他没吃到，我去吃其他的东西。我等一下慢慢的跟豹们说，我今天过得多无聊。今天大概是现在时间是一点多，还是让我忙到了一点多？今天大概是我今天第一次开口说话吧？对，没有错，就是过得这么无聊的生活。对，第一次开口说话。我今天在剪第四集，那我先把看一下哦。外面现在3度，对我来说一点都不冷，所以我们可以拆一下，把这个东西给拆开。然后那只狼还在那个地方，狼吞虎咽，带一点火种塞好。我们去煮点水再离开这个地方。今天是我第一次开口说话，因为我今天在处理第四集。老实说，一集差不多一个小时，我后置的时间大概，我想一下哦，3点多的时候我开始弄到了晚餐时间，出去买晚餐啊，买晚餐我开口说到话啦，老板娘我要什么东西？哎，等一下，我想一下，哎也没有哎，因为我们那边是自助式的，所以其实我没有讲到话哎，结账的时候我好像也没讲话，对我现在真的是我今天第一次开口说话，等一下不对，昨天现在已经1点多了对不对？所以应该算是昨天我都没有讲话，好恐怖哦！不对，昨天凌晨我有拍影片啊，这样子就不对了。应该说醒来过后第一次讲话，这样子才对。好兴奋哦！一天的第一句话我是讲什么啊？我讲了那个我们的开头，对不对？黑的在我们选柚子，好可悲哦，pathetic 。天哪，这是什么人生啊！我的妈呀！不过剪那个影片真的是觉得，哇，我们的熟练度快要到100嘞。加个这个吧，然后我们煮一点3公升，带个3公升的水，虽然蛮重的，可是我们只是要在四处晃晃嘛，我们就看能煮多少煮多少吧。你看我已经开始口渴了，然后。这个也把它烧开，我们等一下喝了一点，如果还有时间的话，我们再多烧一点水好了，多烧无害嘛，对不对？我发现刚有没有发现煮3公升差不多需要多久？1个小时，对不对？然后把它煮开的话需要半个小时，我会喝掉1公升吗？好饮，我已经快见底了，近乎1公升，0.7，那再煮个0.5好不好？再煮个0.5就好了。煮，那我今天剪的那部影片第四集差不多有1个小时左右，Undertale 的集数都非常多，可是每一集都非常长，所以非常适合帮我们就是晚上的时候当睡前故事，腾出1个小时一边看一边就是听阿神跟另外一个实况主，到现在还没有人猜中哦，真的到现在还没有人猜中，我看了所有的 Bob 的留言，没有半个猜中，那我们是不是该拿一点火把？毕竟我们都把它烧开了，对不对？放在这里好像也有点浪费，我们就带点火把走，避免强迫症的爆门，资源利用的爆门
觉得非常浪费，所以我们就通通带走，通通带走。这个也拿走，好，这样子就行了。我们接下来要到下一个点，下一个点在还蛮远的，我看一下哦。下一个点要一路一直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。我们的饥饿度有点低，其实我想杀一只狼，我可以用 crowbar 敲它头吗？好像不行，好像不能用 crowbar 敲它头。我刚刚讲到影片差不多一个小时，对不对？对，一个小时，我从三点，然后修正，一直修，修音轨，去杂音，然后我从来没有对一个系列这么认真过，因为是两个人一起玩的，我会想要把两个人的杂音音讯调到是一样 ，tune 到一样的程度，我才会觉得满意。然后我就一直 tune， 一直用，一直用，一直用，然后用到了一点多，中间一个小时吃饭，帮我试算一下，从下午三点到现在凌晨一点。经过几个小时，快用快答，你只有三秒钟的回答时间，非常好。有没有像是在看那种那个叫什么啊 ？Dora 是不是 ？Dora 有一个表哥叫什么 ？Diago。天哪，我怎么会教这些东西啊？哑巴，糟了，好像讲出不得了的东西了。我其实会看 Dora， 真的不假，而且不是以前会看，是现在。我会跟着他一起念，你不觉得念那个很有趣吗？而且我算过，他是中间，我有点忘了，他中间的那个停顿时间都是固定的哦，他不是随便长度，好像三秒钟还几秒钟，五秒钟，对，他都有固定的时间，然后你可以在那个时间里面回答他，这样很有趣啊，不觉得吗？啊，说到卡通，就让我想到，其实现在小朋友啊，能够看的卡通真的怎么讲？跟我们那个八零年代比起来，真的不是说少很多，是精致、好看、有趣的。这个包包我拿过，对不对？看一下啊，这个包包我拿过了，精致、好看、有趣的，风趣的、有营养的，不能说有营养啦。其实卡通，不对，卡通也是有营养的，但是就是那种精致、好看的，真的比我们那个年代少很多。你想想看，我们以前 Cartoon Network， 哇，超多原创的。原创的动画，原创的卡通，可是现在都没有。好，我先来看一下啊，我们要往这里走，好像是那个方向吧，一直走，走到底，会有两个 bunker， 而且是在很近，两个 bunker， 一个是我看一下啊，一个是食物的 bunker， 一个是木材的 bunker， 木材的 bunker 是做什么的？总而言之，上面是说往。这个小山丘上面走，我们就慢慢走过去好了。希望我可以找到食物的 bunker， 这样子我又可以再多带一些粮食回去了，我就不需要杀狼了。虽然我之前杀得很凶啊，对，我之前还杀得蛮凶的，对，现在温度13度，真的在神秘湖这个地方应该算是所有地图里面最不冷的吧。我觉得暴风雪出来搞不好我都还会只是负一度负两度那种状况，我觉得啦，这边有一头死掉的鹿，不知道是谁吃剩的，是吗？还是这边本来就有一头死掉的鹿？我觉得这边本来就有一头死掉的鹿，为什么靠近鹿会有那个声音呢？然后还有一只断剑，不需要了，这是本来就死掉的鹿。哎，我需要一点食物，对不对？带着会引狼上身呢，而且它只剩下一公斤，不需要了，不需要。一点皮呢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我是需要一些皮来修东西的啦。毕竟我们的衣服还是会坏，并不是说不会坏，对不对？还好，目前还好。如果我们需要的话，去别的地方，别的地方应该还可以拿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是走这里，走这个小山丘上去。看地图是怎么说的，吧，吧。我看一下中间，他说会找到一个小树苗。在那个树苗附近，他是这么说的。好，继续讲到 Undertale 那款游戏啊，就是第四集，我剪到现在，虽然只把音轨 tune 好，什么东西 tune 好，可是我还没有把字幕上去，所以字幕上去大概也会花个3个小时到4个小时跑不掉吧，也就是平均一集一个小时的 episode 会需要花10个小时左右。我刚以为那是只狼欸。刚从下面俯瞰上去，感觉很大一只。对，我差不多会花10个小时左右在调整一集，真的是非常非常久。然后 bunker 真的都藏在这种不像是人会来的地方。
谁会上来啊？对不对？而且 要走的话，应该是走那条，或者是下面那一条，谁会爬上这种鬼地方啊？啊，说到字幕这个东西啊，我现在把我的所有的影片啊都打开，让豹们可以自由的去上字幕。可是，我觉得应该不是很有必要吧。可是我还是全部打开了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有想要上某些小短短的影片啊，想上字幕的话，你可以帮我上字幕了。你可以打开影片里面，应该会有一个 CC 还是一个什么东西，你把它打开之后，你就可以选择你可以帮我上字幕，然后提交出去之后，我就可以看得到。那我觉得如果字幕还不错的话，有真正符合原意的话，我就会通过让它可以使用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我现在人去哪了。照理来说，我们现在应该要到了，可是我到现在还没有看到，不会是那里吧？我到现在还没有看到小树苗或小树枝，有猫不看见吗？我们稍微用跑的好了，今天风真的不是这么好处理。绕过去吗？不会是在那里吧？爬过去好了，有爬有机会。要么真的是我看地图的功力有很糟，要么真的就是。没有 bunker 这种东西在这张地图里面，而且我在开地图的时候，我第一次玩的时候，那时候就有 bunker 了吗？还是找到了那里有一个豹们，然后就在我找到的时候，已经没有风了，我找到了豹们，我的第一个 Mystery Lake 的 bunker， 哇哦，这是怎么样子的？这个是食物的，太好了，好哎、欸！哇哦，哇哦，我还煮这么多水干嘛？终于，然后有油灯，这个油灯我还捡不到 ，What the heck？ 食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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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物 ，Come on！ 这一定要拆到箱子啊，一定要拆掉箱子才可以捡到那个油灯哎、欸。有必要吗？好多食物哦，超多！你有看到吗 ？Oh my gosh， 这太多了 ，too much。这个多少 percent？ 84，这个多少？82，84比我的还多吗？我看一下哦，已经43公斤了，不行不行，太重了。84没有比我的还多。那哦，水太多了，这边还有更多的柜子。帽子不需要，我们可以把一些我先吃一吃好了，先吃一些食物，然后我们把一些不需要的食物放进去。25有点不敢吃，饮料喝一下，补充一下我们的口渴值。虽然水很多啦，这个可以吃掉。29的我就不吃了，48的可以吃掉，43，然后48。Oh my gosh， 好多食物啊 ！Too much， that's too much。我看一下哦，嗯，把一些低耐久度的放进去，低耐久度的放进去，这样子我们又有动力可以去寻找其他的 bunker 了。那我在想，找完 bunker 之后，我们下一个计划应该是踩过我们所有没有踩的点，也就是我的目标更新了，不是什么 90%， 而是尽量可以找到 100%， 直到秋风先放弃为止。比气长是不是？我就以 100% 为目标。这样子就不会有爸爸说话了，对吧？对，没有错。太好了，没东西了吗？没东西了。嗯，我看一下我还有多少油哦。其实还很够用哎、欸，0.74。我真的很想过去。好了，我们把这个拆掉，需要大概多久？30分钟吗？好啊，30分钟拆一下好了。剩下5个小时的阳光哎、欸，今天怎么过这么快啊？0.26 公升，我决定把它拆了。行动拆解需要一个小时，也就是剩下四个小时，我们没有办法找到所有的 bunker。在南方处还有一个，也许我们可以去那个地方采。看一下哦，0.74，哎，把它装到我的小油罐里面了，是不是？好啊，这样子也行。嗯，食物41公斤，嗯，老实说有点重重的，没关系，反正我们都用酒的。对不对？我们也没有要跑去哪里，我们就慢慢散步。那既然这是食物的话，在这个下面一点点，如果运气好的话，还会有一个。
好，貌似没有，也就是只有这个 bunker。那说好的那个呢？小树枝呢？地图骗我，是不是这附近有小树枝？没有，没看到什么小树枝，我还以为我走错路了。好欸，那下一个是在沿着山壁走。好，我们沿着山壁走。哨站 ？What？ 哪里有哨站 ？What？ 这也是地点？什么？我找到一个景点嘞，81%。这哪里是一个景点啊？是因为是高高的，所以叫做哨站吗？好，这样子讲也是有道理啦，只是很牵强就是了，真的还蛮牵强的。火把好多哦，好重哦，身上的东西好重，没有办法跑步。我们沿着这一条走，如果走过去的话，我们找到 bunker 会是一样是食物的。天哪，太多食物了！找到这些 bunker 就很像是Timberwolf Mountain 上面那边那些东西，那些柜子，那才叫做 bunker 吧。对不对？它都是掉落的 bunker， 不过它 Timberwolf Mountain 的 bunker 没有办法睡觉，它那些货柜，对不对？要是那些其实资源不亚于 bunker， 尤其是那个山上那个飞机那里，那就是游戏里面最大最大的 bunker 了，什么资源都有，虾米龙五就像是外挂城市一样。好啊，我看一下哦，沿着这条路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。会到左边会有一块石头，其中中间可能夹着一个小小 bunker。没想到我真的找到一个欸，我的地图里面有，所以地图里面一定是会有 bunker 的。这样子我们之后要回去欢乐谷找到所有的 bunker， 好困难哦，超困难的。话说我现在也没有什么话题可以跟你们聊了，因为我今天真的没有发生什么事情。硬要说的话，我想要欸，这边过不去了。硬要说的话，我最近其实还蛮想要拍七骑士给豹们看，我最近玩的好凶哦，真的，我觉得我已经快变七骑士狂人了。我最近玩的真的很凶，所以我一直很想拍七骑士的影片给豹们看，可是又想不到，不是又想不到，又没有时间，光是弄那个我就快不行了。我错过了吗？检查一下，说好的石头呢？说好的两块石头呢？在哪里？那里吗？哎，对嘞，哦，就是这里，它那个不是石头，那个是山，山丘的意思。所以沿着山丘走，这边会有一条路。那照理来说，它应该就要在这里了。它没出现吗？没出现的话，就代表没有了。对，对，没有。这边我们没有找到 bunker。前面就是房子了，对不对？那我再检查一下哦。照地理位置来讲的话，应该是没有了这里的 bunker， 还是在这边的山壁上啊？不行，我要过去检查一下。这个山壁也很可疑耶，检查一下哦，以防万一。每次都是这种疏忽于检查就会漏掉东西。这里感觉很可疑耶，啊，应该是在那里。地图上是这样子写的。我走错了，是这附近，这附近。我们看一下，说那我没有话题跟豹们说，我就想到，不如我来讲讲，哎，上不去了，不如我来讲讲以前我在工作的时候我在做什么好了。以前我是电子工程师，对，哇 ，Come on， 以前我是电子工程师，我讲到这个电子工程师，主角都痛苦的大叫，哇，等一下我的，啊。我的指头要吃完了，我的指头要吃完嘞，它会自己好是不是？我看一下，在治疗或痊愈之前不能够使用。好啦，还算可以啦，我有火把可以用。我的指头要吃完嘞，我的天哪！我没有指头要了。哎，我是一个没有指头要就不能活的男人哎。我看样子我走过这里，这边有我的脚印，爬上去看一下好了。有吗？有吗？没有。好好好。所以我在当电子工程师在做什么好了？如果这边有电子系的宝们可以稍微参考一下。我是为什么这边有一道光啊？
是我的错觉吗？就像人生走马灯，不是人生走马灯，就是上帝降了一道光下来，然后我就站在那个地方，很像那种戏剧，很戏剧的 feel， 对不对？好了，说到电子，我以前做的就是在做硬体，偏硬体的，是在做电脑组装，不是一般的电脑，是工业电脑。那工业电脑跟一般的电脑差别就在于哪里啊？我已经脱离很久了，在于他们的东西是伺服器，我们是在组伺服器的电脑，那是给一些工厂啊，就是一个电脑里面可能可以插个40个 hard disk， 就是硬碟啊，然后插个很多个硬碟。我觉得绝对不是这里，在这边下去的话，我会刮死，绝对会。好，我们往下走了，看样子这边没有 bunker。现在时间剩下3个小时，如果要到下一个 bunker 的话，还要继续往下走。然后那附近有一个猎人的家，我们可以住在那里。是这样，上面是这样子写的，我们就相信他，走走看好了。这边往前走，应该会看到一个破旧的房子。有看到了，手扭伤的时候不能够使用武器，好啦，至少不是脚扭伤。脚扭伤会走路会变慢，是不是？应该是我身上东西带太重了，所以才没有办法好好移动。那这样子，我们手上要拿发焰筒啊，或者是火把之类的。我倒是没有试过他自己好，我平常都是嗑止痛药，就是发生什么事就嗑止痛药。我终于明白到止痛药的好了吗？糟了，我把止痛药都放在不知道放在什么鬼地方Gosh， 刚刚讲到电子对不对？他的工作不能说一帆不变。有些工作都是一帆不变，就是你都是在做，每天都是在做一样的事情。那我们的公司没有每天都在做一样的事情，还是有在做别的事。不是还是有在做别的事，应该是我觉得我在那里一年每天都有学到新的东西，并不是我以为的前面2-3个月学完之后就都没了，然后那一头路往我这边奔是因为那边有一头狼，对不对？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不过去。可是我们如果要找到 bunker 的话，要走这里。Gosh， 我没有时间跟你玩。好，我们继续往前走。就是每天都会学到不一样的东西，因为客户会把他们的机械寄回来，然后说哪里出现问题就需要 debug。那我是系统整合工程师，也就是前面的 BIOS 部门，然后再加上其他的部门，他们有什么不一样的东西，他们。每个部门都有自己专业的地方。那，哇，起大雾了。那我们的工作就是把他们的所有的东西全部整合在一起。我们的名字叫做 SRD。我看一下下哟，往这里走，应该会在那附近。哇，起大雾哎，这样不就更难找到了？ Yep， 问号问号，至少不是暴风雪，12度还好。12度，有地图真的方便多了，而且我不知道那地图是不是100%正确。他说靠着山壁走，也许是这样子啊。那个应该对我来说是山壁。不行，其他屋什么东西都看不到，真的什么东西都看不到。然后我的受伤是睡觉就会好吗？我不知道是不是睡觉就会好可是。感觉起来像是啊，应该是像是这样子。好，我刚刚又讲到我的话题都会突然偏掉，对不对？那推不推荐去做现在的电子业？现在电子业没有像以前那么的，没有像以前这么好了。它不像是金饭碗，我觉得它有点黄昏产业，我觉得啦。那而且也还蛮辛苦的。月薪也还蛮低的我觉得月薪还蛮低的。现在如果年轻人要赚钱的话，大部分都是要想办法自己创业，真的。尤其是我们年轻一辈，脑筋动得快，就是要靠自己的脑筋去想一些可以创业的东西。好，我猜刚刚那个 bunker 点应该就是在这块岩石的后面，可是这里没有出现，所以我猜应该是没有 bunker。 这样子我们只剩下最后一个 bunker 点没有找到了。 Really？
会把自己弄死嘞。我一跛脚哎，棒们，我在跛脚。哇哦，哇哦，我会死掉吗 ？Oh gosh, oh gosh, oh gosh, oh gosh. No. Bad. Bad. 魏明奇，哼。Bad. Come on, really?前所未有的紧张感。跑走了。好，我们今天晚上就住在这里，住在这个奇怪的小地方，至少我还有带床，至少我还有带床。然后我们喝一点水，我的水带太多了，难怪这么重。相信爆门 ，Come on， 他应该上不来吧？好，上得来吗？上来了我就要大叫哦，上不来了，哈，我会走楼梯是不是？我就在你面前睡觉，怎么样？睡袋 ，Boop。哦，这边有磨刀石耶，我可以睡前磨个刀啊，对不对？磨个刀，让你听那个声音，让你痛苦 ，suffer。看一下行动磨刀，怎么样？害怕这个声音吧？不对，我自己也好不舒服。啊，还有另外一件事要跟宝宝们讲，刚刚讲到职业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大学学什么东西，其实跟你未来做的东西，虽然不能说没有相关，但它就是你的技能，你可以把它当成你的技能之一，不一定出社会之后还是要 focus 在你大学所读的东西。像我自己就不是这样子，而且我相信有很多人出去外面社会做的东西跟，我修好我身体嘞，跟就是大学学的东西不一样。当然那些专科除外，像是有些人是读护士，如果出去不做护士的话，也是有，可是。应该比较少吧，毕竟都花了这么多时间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我口渴了，忘了喝水，要早上了。所以想说的是啊，其实大学四年啊，不是任你玩四年，而是在这四年里面，你应该学到，你应该找到你有兴趣的东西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真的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Alright， 这集 episode 差不多该到这咯，希望爆萌会喜欢这集 episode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不要忘在左下角喜欢，在左上角订阅。神里面频道是更多片动态，我们下一集再见咯 ，See you guys， 拜拜。